这是我第四部电影，这是我第四部电影，第四部电影，很多人不知道我是第四部电影。对，前三部电影可能在电影最谷底的时候，那这部电影呢就会非常大卖，所以大家就会记得我是一个电影导演出身。那压力当然会有，那因为有非常强的陈柏霖，没有啦，我们其实希望电影的票房都非常好，也希望变身很成功。我其实这个电影到现在有非常多场试映，但到现在还没有看到有人眼眶不湿的，最浅的大概就是湿而已。然后最厉害的是崩溃大哭，那个大哭其实并不是因为这个电影太过悲伤，而是他们找到生命中他们觉得可能曾经亏欠的人，可能觉得有遗憾的部分，或者他这一年累积的眼泪就在这一部电影可以释放一下。所以我觉得看电影其实可以大笑，其实也可以大哭，让你的泪腺好好疏通一下是一件很过瘾的事。我们从头到尾都在哭吧，因为真的会有很多跟奶奶的回忆在戏里面都有出现，所以很多很多桥段你就会真的忍耐不住，就会想要哭，对吧？因为导演拍的东西真的是很细腻，然后会真的会找到你跟奶奶之间的感动。我就看了一个小片段，就是我们家淹水，那个就已经让我觉得说天哪，那是林美秀吗？对，我就觉得这么一小小的片段就让我跟奶奶，我看到奶奶我就会想到我妈妈，然后再看到那个水，然后再看到水没了，我就觉得家都没了，然后怎么办的那个时候开始就觉得哇，让我就一路上这样哭着回家。我跟屈导这是第二部吧，我们第一部就是我可能，然后第二部我想应该会更好更好，然后也会更熟更熟。然后黄金组合的话，其实我们压力没那么大啦，我觉得就是用我们很真心去拍，然后真心去演，然后呈现给观众，这比较重要。如果这部片子卖得好，你要拍第二部，有想好大概如果真的能拍第二部，想要演什么样的角色吗？还是跟曲导合作？就是，我是挑只要是中小节以对社会有教育性的，我都喜欢拍。啊，这个片子就是啊，我希望大家看了这个片子回去以后啊，要孝敬老人，因为我现在是老人，我能体会到这个味道。年轻人呢，像我的孙子，我什么，他们给我接近了，我很高兴。他们看到我不理我，我心里非常难过。啊，都是你想想嘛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有爷爷奶奶，都有爸爸妈妈，没有爷爷奶奶，爸爸妈妈从哪来啊？没有爸爸妈妈，自己从哪来？啊，我们一定要孝敬父母，孝敬你的爷爷，孝敬你的奶奶。我希望这部戏演出去以后，大家看了以后回去要好好孝敬你奶奶爷爷。对。